实抗的，实抗零的高度非常强，导环被拉成了这样。对于海钓人来说呢，它比鲨鱼更具有挑战性，抢食如疯狗，追饵如猎豹，英文名呢叫做 Giant Trevally， 大家简称它叫 GT。而 GT 这个名字呢又非常像超级跑车，而它本身也非常酷似超级跑车。 GT 的速度有多快？我曾经在喂过 GT， 当时呢我们在钓了其他的鱼之后呢，有一群的 GT 在围着我们的船，我们切下来肉喂它们，哇，不到一秒钟就抢走了。有的时候这个我们的肉还在天上飞，这个 GT 已经冲过去了。当时呢旁边还有几条大鲨鱼也想过来抢这个鱼肉，但是呢他们的速度是完全抢不过 GT 的。用手拿着肉去喂呢，不小心真的容易被它拽下去。第二呢就是 GT 的力量。 GT 这个鱼呢可以说是同等体型里的海鱼里面爆发力最为强悍的。阿曼的一位船长亲自钓获的，应该是一个世界纪录级别的 GT， 当他放鱼的时候连人都被鱼拉下去了。那涛哥呢钓过很多次的 GT， 那我们钓过最大的 GT 呢是124斤，这个呢也打破了华人波爬 GT 的这个记录，是由2023年我们的队友乔治在阿曼钓获的。经常健身的这个乔治呢，面对强大的 GT 都被拉得站都站不起来，当他中这条 GT 的时候呢，人是瞬间就被拉倒，一会儿呢会被拉到船头，一会儿呢又会拉到船尾，他整整搏斗了40分钟，人呢整个被这条鱼拉的是东倒西歪的，基本上快崩溃了。最强的十杠零导环，看看啊，首先这是一个十杠零的高度，导环被拉成了这样，应该是圆形的，被拉成这个也是。然后前三本钩，对，七杠零被拉成了这样，这就是60公斤的巨物干出来的。如何钓到 GT？ 一般要去热带地区的这样的珊瑚礁区，而钓 GT 最过瘾的呢就是水面系的钓法。 GT 可以说是波爬钓之魂，能够在我们操控这个波爬饵的时候疯狂的过来攻击，当我们在中鱼的那一瞬间，可能是一个巨浪冲过来之后，你的肾上腺素会被彻底的飙升过来。那再说说 GT 的味道， GT 的数量呢非常多，但是呢大部分的钓鱼人是完全不爱吃它的，肉非常非常的柴，到现在我钓过很多 GT 也没吃过啊。第二呢， GT 这个鱼呢由于是潜水的珊瑚礁区的鱼，所以我们在钓获它以后呢把它放生，基本上它是完全不会受到什么影响的。抱着 GT 照相的时候，这个鱼都非常的乖，因为 GT 这个鱼呢每次在跟你搏斗的时候呢会把它所有的力量耗尽，所以当每次我们把它拉上船的时候呢，基本上这个鱼已经完全没有劲儿。涛哥就要去阿曼继续去挑战 GT 了，希望这次呢有机会钓到一条60公斤以上的 GT， 能够真正的打破我53公斤 GT 的这个记录。